香港的粉丝终于来了，这车可太帅了。哎，黄总，哎，你好，你这车不是空气减震啊？你是过来搞底盤準備的嗎？唔係啊，我架車冇咩問題啊，就睇到啲視頻啊，升級空氣懸掛調高調低咁，好似好撚型咁啊！那你交給我吧。啊，咁多謝俾你，我去揼個骨先啦。沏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你人世間晃呀晃，愛恨不過是一瞬間，紅塵裏飄搖。我们承诺空气减震质保3年。如果你也觉得你的减震舒适性很差，可以联系我们，随时来进行升级空气减震。红尘里飘摇，骄阳吹，带风吹，带风吹。有3种模式可调节，面对不一样的路况都能够轻松应对。你认可这样的整备吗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